就地取材，不花钱就能造一台空调，风力很大，并且冷风也很给力。你觉得靠谱吗？在炎热的夏天，有这么一台机器，整个小房间都是凉爽的。首先随便找一台电脑 CPU 的散热风扇，连下面的散热片也要。散热片没有具体的要求，如果能找到大功率散热风扇的话会更好。随便找一块塑料板，把它固定在散热器的下方。这是一枚半导体制冷片，这东西可随便找不到，一般人家里没这东西。半导体制冷片是一种热泵，当直流电通过2种不同半导体材料串联成的电偶时，在它的2端可分别吸收热量和放出热量，用它可以实现制冷目的。CPU 散热风扇存在的目的，就是为了给半导体制冷片的热端散热，并不直接给空调起降温作用。这台机器吹出的冷气，完全靠的是半导体制冷片。把制冷片安装到 CPU 散热风扇的散热片上。制冷片上方再安装一个散热片，为了使温度更好的传递，随便找一节管子，在管子的尾端用电钻几个孔，把整套制冷系统安装到管子上，裁剪掉多余的塑料板，用胶水密封牢固。随便找一个风扇，把它安装到管子的顶端。这个风扇是用来吹出冷气的。随便找一个小插座，该接的线接好，把插座安装到管子的侧面。最后给管子安装好底座，一台空调就做好了。测试一下，连接12伏电源。这个时候，整台机器已经开始吹冷风了，并且风的温度会逐渐降低，从而达到制冷的目的。在小编看来，这台机器简直是一台脑洞大开的作品，运用半导体制冷片和 CPU 散热器就能做成一台空调，不可思议！在夏天做一台这样的机器，既不花钱又能制冷，是不是很舒服呢？